大家好，你看我身后这水库大不大？这就是丽水的梧桐园水库。这水库昨天开放的，听钓友讲，钓了一个40多斤的大鲢鳙。我要找老板，我今天也要钓50斤的，看我能不能钓到啊！老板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听说你这可以钓鲢鳙啊？是的，刚开，昨天开。昨天开呀？怎么收费啊？540小时。500块钱4个小时。对对对。钓的都大的吧？都大。真的？大。2、3、4斤。好，我今天钓一下，我钓4小时啊。怕你啊？不怕。害怕。你们也是来钓的吗？哎，你好。来，跟老师合个影。合个影。鲢鳙你以前没钓过吧？这里？昨天晚上钓过。哦，你昨天晚上钓了又去啊？你昨天钓的大的没有？2条30斤吧。2条30多斤的。哇！你昨天晚上钓了，你上来吃个早餐？没有，我回家睡个觉，补个觉。回去补个觉，现在又去钓。哇，这才吓人呢！这一条还有50多。这条差不多就40。啊，40吗？这只有40啊？这吓人了！这什么时候钓的？昨天晚上。对。哎呀，受不了了，这新的受不了了，我赶快去钓，这受不了了，这太大了这。今天我们是在一个大浮台上面钓，这个浮台上面呢，对着那边应该是大水面，但是那是主航道，有个船跑来跑去，对这有点影响，我们就对这个方向就行啊，这个方向。今天用8.1米的牵6，然后7+5的线组啊，等会如果拉不住再8+6，6号新光龙的钩子。今天就单开啊。1包3杯半的水，因为这个主要是钓大头，1、2、3，加一点可以了。要想抱护，先下户啊！抽，就是这个节奏啊！鱼抽得来，我现在不担心钓不钓得到，我担心等会溜鱼，我要不累得不行。哎，这有晃着，蹭线。哎，鱼在上面可能是小鱼。哎呀，好大！我这有浮漂晃动这第一尾，哎，这大个钩子钓这小个翘嘴。那又有钓友来了，这钓友源源不断的啦，源源不断的向这里进发。都知道这里出了大鱼，哎，真的有口！哇，这人没打中，又在吃，蹭的，有节来了，估计还好，多大还不知道。哎呀！我发力了啊！哦，尖子拉水里去了，这真要爆了！这往跟前跑啊！这个鱼，它往向底下粘呢，这就难搞了。这完全是一头猪，到底是多大个猪还不清楚。胖哥，用手带一下，胖哥，拉，没事，拉20斤都不到，这都20有没有？哎呀，20，第一尾，还没20，好大个头，好长啊！有，这个怎么可能没20？哈，来，放。水库里面的这多大了？这看一下上面这个。18，我说20不到吧？第一尾啊，18，下一条说不定是28。我后来就一直钓上面的这个小口都打不中，一推上去，第2杆就中了，所以大的还是在下面。我继续钓深，
等会儿我可能还要钓得再深一点。这下去又动了一下，没吃进去。又来了，我说是，哇，直接秒切，快拿5号线，5号线，这4号搞不住。开始觉得那信号很小，把这换成4号子线钓一条起来，第2条直接秒切。现在上8角5啊，8角5不行，8角6，又吃了一个，哎呦，这个。这不是花来，又来了，反正也不小。哎，哎呀，他又往这下面扎，不能往下面扎。来，胖哥帮他拉，不大就拉快一点啊！拉，这么点小，直接拉。来松，脱了，拉脱了。哎，这个可以。这个应该可以。哎呀，我。白鲢，你说起来能钓？白鲢，哎呀，怪不得这么难钓。哎呀，这20顶多，有没有20啊？有啊，过了20，比刚才个重一些。白鲢，哎呀，这不值钱。哎，我再钓深一点，净钓大的啊。10斤以下的今天都放生。哎，又一口这顶，没吃进去。顶，现在饵料一下去就无数的白鲢。摆头感觉到蛮大一样的。抄，哎呀，一招就起来了。怎么别人都钓的花鲢，我都钓的白鲢呐？别人都是钓的穿花衣服的，我都钓的穿白衣服的。20过了，这好宽呐！怎么都这么宽呢？这个20多斤，感觉还没发力就拉上来了。这杀鸡用牛刀啊！我的今天目标是50的。它称线都是在上面称的，都是那个小的。我现在钓很深，它有时它还下来。咦，这么深还是小的？哇，已经钓了4米多深还是小的。哎呀，是个翘嘴。翘嘴吗？是个翘嘴。真的吗？那值钱的那一留着，快拿起来噻！真的，这快一把拎上来直接。哎呀，对。哎，快按着，这起码3斤多。等下邓老师在这里，等下邓老师钓好了，直接把它竿给他。哇，差一点脱了啊，又滑了。哎，大的。哎，好大。哎，他说着不动，他突然一砸就下去了。啊，潜水艇呢？你拉一下我看看有多大。好，再拉不要紧，手拉坏了吧？准备抄，他再转一圈就抄啊！哎，抄！这个30多，哎，这个有30次，
哎，这是今年第几条大的？这是第4条大的，第4条大的啊。这一条目前是我钓起来最大的，但是这还不是我今天早晨的目标鱼。我早晨的目标鱼是这么大的，还差个头。现在随着这个气温升高，已经水面温度就变高了，然后鱼就变上来一点。我现在钓浅一点，大概钓2米多深，因为上面的温度高一些，鱼舒服一些。又来了，又是大的。现在它不发力，你也不能发力。你一发力，它往下扎，往前冲。你先把它耗着，耗了它没力再说。哦，这完了，发力了。对。反正好大。帮你捏一下。哎呀，好大！这会不会超过刚才那一条啊？看有没有刚才那个大。好像没有吧？刚才那个重。白鲢，怪不得超！这个也好大。哇，这大个白鲢，怪不得这大斤，啊，30斤估计也有，这几宽的白鲢，你看吓死人了，多重？爆了，又爆了，哇，哎呀，我的个天哪，这都是这种玩意儿，太热了，不钓了，我收了，来看一下渔获，1、2、哎呀！特别上面的这，总结一下，在这里钓鱼，第一，你来一定要带一个大鱼护，鱼太大了，一般的鱼护装进去一会儿那就死掉了。再就是钓这个水深的问题，一定要掌握好。钓底下呢，它会大一些；钓上面呢，它也会小一些。但是你鱼层次不太好，专门钓底下，它还没口。所以我现在总结是钓2节杆子多一点，它反而挺好，就是大概在个3米深这个样子，它钓的挺好，2.5米到3米这个位置。但是要碰着天气好，它会连杆，一起风它会连杆，但是碰上天气闷，它有时候它就不吃。但是作为500块钱来说，这里是绝对值得一钓的，因为太大了，2条就上岸。